来，这，13分带来，现在我先当到吃中饭，金汤锅杀肉。哦，搿也是火锅啊？哎，火锅不吃个呀？我也不吃的呀，不吃也吃。方向盘了，商人手里，商人做主，汤底来的，后宫个灵魂，这个是开水啊，那这里也是清水啊。是的。干杯！离别真是有缘千里来相会，谁也保订婚的，因为那个是清汤光速啦。今朝小台家请客，欢迎2位上海贵宾莅临苏州，是在旁苏港文工作，吃好搿么臭味呀，一臭么会得中暑了呀，对吧？哎，以身作则。我胃口大嘛。灵啊！不灵嘛，我没面子做哎，也是个啦。牛8叶，牛个胃，想侪烤，吃还是要吃。肥牛卷、牛上脑，还有羔羊卷。哎，搿是来去落得来噶？是的呀。侬哪能介结棍个？不吃白不吃。盖饭店里向另外有人，都不欢喜吃火锅，人也欢喜吃火锅。原来我都发现饭店的。我没吃这个饭个啦，做四面鸡，嗅觉要灵敏。一只羊上面只有1-2斤这个肉，羊后脊、羊上脑。中间一句谁是羊身上最嗨个肉，听懂伐？听懂了。能的嘞。利手相机啊。还有个肉，不欢喜吃羊肉，人也欢喜吃。对，讲到香点呢，也是个。是个。我在那几道火锅店里从来没吃到过一场海吃过花啊！那这个虎牛刀，上海搿种烤的才300块，真的300块啊！搿是还讲着。你下趟趁子干脆带走嘴来吃个算的，你上海房子毛脱。不要买到，东房子的不要买它，搿搭再买好了。吃海荤菜，吃蔬菜，今朝很多侪蛮满意吧？这个地方寻了蛮好啊。只有寻个人有本事。我吃这店连锁火锅，今朝刚才开吃一样。下来吃火锅一定要吃清水火锅。哎，你那倒是弄点蔬菜啦？蔬菜叫头煮哎，老是在老脱个菜。你还是不知柴米油盐贵。对，你没有看见到我内心的痛苦，内心深处的。侬哭出来呀！我再叹一个字气，谁是卖惨，没人可以帮你，只有看自家。对的。下趟又来了，对个。那啥人来了？来哇！到哪里来了？爱上一次呢，最欢喜个男人。哎，你侬再吃得卡？我认得来30年，从来没看见你吃一场点么子啊？对个。你也是属于10分吃。要1分吃，累只豆皮，吃到吃饭也吃出本来个啦。你搿个人呢，我发现一个特点，豆皮大，胃口小。不是啊？吃我吃哦，吃了蛮多啊。哎呦，羊脏肉。吃羊肉就是要吃羊骚气。你早上吃饭了？饱了。